Hello，大家好！巧克力来训练营呢，也快要2个月时间了。昨天呢是发布了减到20斤的视频，那很多朋友就私信问我地址啊、收费啊。今天呢就直接出一个视频跟大家说一下，还有就说哪些人适合来训练营，训练营到底值不值得来，后期回去会不会反弹，这些问题呢，我们通通都来聊一聊。先说一下，我现在的位置啊，是处于杭州千岛湖的城市能量。费用的话，它是怎么说呢？有5000的，也有6000的，好像还有2000多的吧。就是看房型来计算的，它有2人间，然后有3人间。有单人间，还有就是说看你报的时长，有的朋友呢是可以7天，28天，但28天视为一个周期啊，所以这个呢要跟教练去沟通，去了解，因为我了解的不是很清楚，我当时是直接就定了28天的。那再说一下哪些适合来训练营呢？就是说一个人在家里面动不起来的，比较懒的。没有自律性的，还有就是不会做减脂餐的，像我就是没来训练营之前，我就完完全全是一个新手小白，我不懂得就说如何运动，哪些能够让我减肥减脂怎么样的，我全部不懂，所以我来的目的呢，就是想要学习到，如何样正确的减肥啊，还有就说哪些动作。能练到臀部呀，或者哪些动作能练到腰部呀？我是抱着这样一个心态，然后来的。当然，最重要的呢是调整我的作息。我平时自己一个人的话，作息是很乱的，就经常都是凌晨才睡。所以，如果跟我一样有这些的问题，大家可以说选择训练营。如果很自律的朋友，就根本就不用考虑了。比如说，有些朋友懒得做饭是吧？训练营里面他是包吃包住的，这个呢就解决掉很多你要花费时间去做减脂餐这一块。那训练营到底值不值得来？训练营里面呢，基本都是酒店式的住宿，条件挺好的，吃的呢也是1日3餐，分量管够，每顿都是自己吃多少就可以打多少，餐餐都有4个菜。比我平时还吃得好一些。环境呢，一个大课堂和一个健身房，每日是3节课，有3位老师，每天课程呢也是不一样的。我最喜欢的是欢欢老师的课，感染力特别强，内啡肽、尊巴、有氧塑形都是欢欢老师的课。其次呢是佳佳老师的搏击，也是非常有冲劲的课。还有若云老师的有氧高冲、挥汗如雨的动感单车，课外呢也时不时的会组织一些活动，包饺子、看电影、拔河，反正每次节日都会有一些活动。天气降温过后呢，也会给我们送来温暖，姜汤啊、护手霜啊，在这里面呢，你可以看着自己一天天的在变好，就像回到了校园时光吧。反正快乐也会变得纯粹、简单很多。当然，减肥过程呢还是痛苦的，苦且累。所以人多的时候呢，会更有动力去完成。我也是和室友相互加油打气才熬过来的。至于值不值，我个人认为是非常值的吧。好，那再说一下，后期出营过后会不会很快反弹？很多朋友啊都说我。回去要不了1个多月、2个月，就又变回120斤了。我觉得这个问题呢，它完全是靠自己自觉的。你在训练营里面每天汗流浃背的，减得那么辛苦，回去还舍得大吃大喝吗？我会很心疼我自己，就是在这里面辛苦付出这些成绩，我舍不得今天浪费，而且花钱来改造自己了，回去。再大吃大喝也对不起自己，是吧？就是如果说在训练营待个1周，你可能很难养成习惯，去减少食量啊，或者调整睡眠。
但我是待了有两个月了嘛，就说睡眠这一块呢，我后期不敢说，因为像我们做自媒体很多时候得熬夜剪视频怎样的。那饭量这一块呢，我是很肯定我能控制的。本期问题回答完毕，那明天巧克力要出营了，拜拜。